人呢？我撑不住了。坚持住，我马上到。照顾好我七舅老爷。空调在哪儿？伯父，夏天我这条命是空调给的。空调维修费1周200。我看你5分钟就搞定了，你收这么贵？20，还要不要？20就20。我没零钱，这些应该值20了。要修外机是吧？我马上到。嘿嘿。你好，空调修好了。那就好，热坏我家小宝贝了都。真是人不如狗。走的时候把垃圾带一下。年轻人，我想装空调。我家孙儿嫌老家太热，放着暑假都不肯回来看我。装了空调，没准就回来了，不知道这钱够不够。放心，一定让他回来看你。太感谢你了，小伙子。不过空调本来就长这样嘛。不，我不回，我要住奶奶家。我也是时候下班了。我也要装空调。还有我，别踩我。